接下来我们要来推导二倍角的公式。那我们要推导二倍角公式呢，我们就利用我们所知道的三个和角公式来推导它。所以呢，本来是阿尔法跟贝塔，那我们就令阿尔法跟贝塔都等于西塔。所以本来 sin 阿尔法加贝塔就是 sin cos 加 cos， 那我们把阿尔法跟贝塔呢都用西塔来把它代入，它就变成 sin cos cos。 所以呢，我们把它整理一下， sin 的二西塔呢就等于两倍的 sin 西塔乘以 cos 西塔，这就是 sin 的二倍角公式。所以 cos 的二倍角公式也是一样，我们令 alpha 跟 beta 都等于西塔。那本来 cos 的和角公式是 cos 减 sin， 那我们把 alpha 跟 beta 都用西塔把它带进去，所以呢 cos 呢二西塔，它就会等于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。那这是 cos 二倍角它的第一个表示。那因为我们知道有一个等式叫做 sin 平方加 cos 平方等于一，所以这时候 cos 的二倍角公式我们可以把它换成只有 sin 或只有 cos。 所以呢，第一个我们把 cos 二西塔换成一减 sin 平方西塔，所以一减 sin 平方西塔再减 sin 平方西塔，所以它就等于一减两倍的 sin 平方西塔。那有时候题目给我们的不是sin 是 cos， 那一样我们把原本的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的这个 sin 平方把它用什么换掉，用一减 cos 平方西塔。所以 cos 平方减掉括号一减 cos 平方西塔，所以我们把它整理一下就变成两倍的 cos 平方西塔减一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因应题目给我们的资讯，然后呢我们可以去求 cos 的二倍角，它有三种不同的求法。所以 tangent 的二倍角公式一样，我们用 tangent 的和角公式来推导。所以我们一样把 alpha 跟 beta 呢用 theta 来表示。所以呢 tangent 的 theta 加 theta 就是二 theta。那 tangent alpha 变成 tangent theta，tangent beta 也变成 tangent theta。所以呢，我们把它整理一下 ，tangent 二 theta 就等于分子两个 tangent。西塔分母一减 tangent 平方西塔。那这三个公式呢，当然你如果能够背的手很好，如果你忘记的时候，你可以由和角公式来推导它。所以我们复习一下刚刚推导的 sin 二西塔就等于两倍 sin 西塔 cos 西塔， cos 二西塔你可以写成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，你可以写成一减两倍 sin 平方，你也可以写成两倍 cos 平方减一。那 tangent 二西塔就等于一减 tangent 平方西塔分之二 tangent 西塔。那这几个公式吼越来越像，所以同学你一定要能够熟记它，不要把它搞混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二倍角的应用。那这一题题目告诉我们西塔它介于270到360度。然后 cos 西塔等于四分之三，要我们求三个的二倍角。如果这一题题目只问我们 cos 二倍角 cos 二西塔，那我们就不用做其他事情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由公式求出来。可是呢，因为呢除了 cos 二西塔之外， sin 二西塔跟 tangent 二西塔我们都必须知道 sin 的值 tangent 的值，所以我们在这一题就必须要去求出 sin 跟 tangent 的值。那题目告诉我们 theta 介于270到360，所以就代表说如果这个 theta 呢它的时边在 s 轴的正向，那它的那个中边呢就会在第四象限，那所以呢 sin theta 呢就在这里。那题目告诉我们 cos 西塔等于四分之三，所以我们在这个中边上面取一个点之后呢，那我们形成一个直角三角形，所以斜边等于四，一股等于三，那所以另外一股呢用毕氏定理求出它的长度就等于根号七，所以这一点的坐标叫做三负根号七。所以在广义角我们知道 sin 西塔呢它就等于负的四分之根号七，tangent 西塔呢它就等于负的三分之根号七。那 sin 西塔跟 tangent 西塔求出来之后，我们就可以
带进公式来求我们要的三个二倍角的值。所以 sin 2 theta 就等于两倍 sin 2 theta cos 2 theta， 所以把 sin 2 theta cos 2 theta 把它带进来，然后整理呢，它就等于负的八分之三根号七。那 cos 二倍角呢，它就变成 cos 平方减 sin 平方，当然你可以不用这个，你也可以用其他的哦。那所以呢，一样带进来呢，整理之后呢，它就等于八分之一。那 tangent 二倍角呢，它是一减 tangent 平方 theta 分之二 tangent theta， 所以把 tangent theta 带进来，然后呢把它化简，然后呢约分，那你就会得到 tangent 二倍角就等于负三根号七。所以呢，这几个公式呢，同学你一定要熟记。哦，我们学到后面公式很多个，那你一定要熟记，不要因为一个正负号错而导致你最后整个答案是错的，这样就很可惜咯。